据韩国中央日报九日报道，韩国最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的15名议员向国会提交了对第一夫人金建熙涉嫌股价操纵案的特检法案。据报道，法案不仅要求对金建熙参与德国汽车公司股价操纵事件进行独立调查，还提出要审查他所创立的公司 Kamana Contents 涉嫌非法赞助一事。韩联社九日称，由于执政党掌控着国会法制司法委员会，为加快对金建熙的调查进度，共同民主党决定直接向国会递交法案进度表决。共同民主党代表朴洪根表示，在涉及金建熙的问题上，国家的检察机关从来没有正常运作过。朴洪根在当天的党内会议上称，特检调查越晚，检察机关就越有时间为总统夫人脱罪。他还呼吁正义党对法案予以支持，正义党表示同意。对此，执政党国民力量党回应称，共同民主党要求设立独立检察官，实际上是在转移该党党首李在明的法律困境。国民力量党代表朱浩英表示，在尹锡悦担任检察总长及成为总统候选人期间，共同民主党和调查机关就对他及其家属进行了调查，但并没有找到任何违法证据。共同民主党此举就是出于政治动机。朱浩英还称，国民力量党将尽一切努力阻止特检法案的通过。据报道，特检法案要获得国会3/5的赞成票才能通过。虽然共同民主党和正义党都表示将推进特检法案，但两个党派在国会中只分别拥有169个席位和6个席位，这意味着该法案有可能被否决。